等我了啊！一分钟我咋不要无锡是不是？下不要一线啊！烦死了，烦死了！年轻时对老婆好的男人，老了以后，来来来，老婆子你慢点了啊！嗯，对对对，就这样走。嗯啊，对，老头整吧。嗯，老婆子啊。到老了我还连累你吗？哎呀，你说的什么话啊！我年轻的时候什么都不让我干，你现在老了不能动了，就应该我服侍你。你要在吧，我就服侍你；你要不在的话，有什么奔头啊？嗯，慢点了哈，去弄饭给你吃。慢点，慢点，老头子，慢点。来，我们坐着晒晒太阳。嗯。来。嗯。慢点了啊。好。我让他来。嘿，对对对对。刚充电奶喝的了。嗯。啊，来，刚热乎乎的哈。嗯。有点烫。嗯。我想要和你白头到老。就算平平淡淡的好喝吧，嗯，再来一口来。天天听着你在耳边，不喝了啊？我还在你身边傻傻的笑，我想要和你白头到老。年轻时对老婆不好的男人，你得出来！哎，你在屋干什么呢？上来给我死吧哈！这等吧等，别笑，等吧等啊！好，这些年轻的时候。你不要出去喝酒，不要出去洗脚，怎么了啊？在这死样子，还得我服侍你，还得我服侍你，你要上哪里去啊？我你啊，我做给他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怎么了？我怎么了啊？一分钟咋不用你洗是不是？下不要一些啊？烦死了！怎么的？有人在这里，坏你了，我坐下了。哟，怎么了？啊？气走了是吧？啊？你年轻的时候怎么对我的？你啊？年轻的时候怎么对我的？你啊？不给脸了吗？现在怎么了？不能动了。啊？啊！再动！你坐，我坐板凳没有你坐。我先找点饭给你吃吃。烦死了，真的是！奶冲好了，快点喝！烦死了，得我服侍你嘞，喝！这你别笑！你怎么了？你们不要去洗是不是？啊！你做什么了？我你做什么了？烫！烫就不喝烫！哎呦我的妈！还省事，我还天天不用弄饭给你吃。你没想到我呀了啊？你也要到今天这个份上啊？等什么等？我跟你说啊，我要去跳舞了哈，你在家给我老老实实的。我要回来看见你身上衣服脏了，我跟你说，回来把你弄死，你信不信？靠，累死不至于。我要去跳舞了，你别急，烦死了。嗯。喂，王哥，啊，我马上出发，我马上到啊，来了啊。